哎，第四面说错了，第四面。我们先从焦点2开始做。要画图哦，然后先看第一点的斜率。画图。这里有一条直线，然后这里有个 P 点叫什么 ？P 点叫做 x1 y1。这里有个 Q 点 ，Q 点叫做 x2 y2。那请问你 PQ 两个点的斜率 ，MPQ，M 代表斜率的意思，它代表 PQ 线段的斜率。那还有印象？高一上学期的第4段考完，斜率的公式上面是 y 相减还是 x 相减 ？y 啊，所以它这个叫 delta y， 下面叫什么 delta x。那什么叫 delta y 啊？我在画图哦，做一个平行线跟牵直线，牵直的这个就是 delta y， 水平的这个就是 delta x。那 delta y 怎么算？就是2个 y 相减，所以就是 y2 减 y1。然后这边就是什么 x2 减 x1， 抄起来吧。第一个空格点这个，图也要画。然后下面那空格不填。好，我们来做范例11。范例11，麻烦请自己做。第一小题我问那个张国勋，第二小题问吕巧，然后第3小题问那个张伟成。有个学生叫什么？让你猜，名字跟你超像，真的，几乎一模一样。是他叫什么？让你猜，也是姓张，也有哲也有伟，但是他念什么？他不叫张伟哲，他叫什么？张哲伟。字都一模一样，真的字都一模一样。所以你这个是很大众的名字。同分就有3个啊？他也是姓张，哦，就是插尾、插折尾、插折尾、插折，插尾折、插尾折。还有姓杨的吗？没有人考90分哦，没办法改哦。因为我很久以前的东西了，还记得吗？现在可以用。啊？现在可以用。用什么？可以啊，还有一个可以用啊。你只要哪一次大家都考90分以上，我就改了，改1个学期。啊，1个学期。人家会倒闭。不会啦，我1年吃饭又不是靠名字吃饭，脸长得帅就好，名字怎样是无所谓，对吧？对吧？这世界上就是长得帅的人很吃香，你看，每次看镜子看到自己都很开心，对吧？第一题哦，回归正题哦，第一题那个张国军啊。第一题啊 ，A 点坐标是-23，B 点坐标是15，所以斜率上面是谁减谁？回答我吧。x 相减还是 y 相减 ？y。哎，所以就谁减谁，随便都无所谓哈。5减3。对，5减3。你用 B 减 A 的话，下面就一定要 B 减 A，所以下面是谁减谁1加2。1加2，所以就变成2/3 ，OK 吗？第一题答案2/3 ，OK 吗？你们现在做的是范例11哦，第一小题 ，OK。然后还有看到白板，高一上学期有教过，还有看到这边，斜率是正的，这个斜率是正的还是这个斜率是正的？因为等一下有题目是看图说不是，哪一个斜率是正的？这个是正的还是这个是正的？这个是正的 ，OK 吗？所以2/3斜率是这样子哦。那以前有没有学过？斜率是正的话，越倾斜斜率越怎样？越大 ，OK 吗？等一下要填这个空格哦。来，第2小题我看问谁我忘了。不是吗？哦，吕小。第2小题是西猪，来吧，上面是谁减谁？等一下，好，上面谁减谁？啊？-3减哦，-3减1哦。上面是 y 相减，-3减1是下面，上面是什么？OK 好，来3减3，所以你看分子是0哦，
所以这个斜率算出来就是0，因为它们的 y 值一样。那、你们帮我想想看，两个点坐标的 y 值一样，代表这一条线的是铅直线还是水平线？两个 y 值会一样的话，代表是这个水平线还是这个铅直线？哪一个？是不是水平线 ？OK 吗？所以你帮我记一下，水平线的话 y 值会一样 ，y 值一样的话，代表它斜率就是多少？0哦 ，OK 吗？所以帮我注明一下，这个是水平线，帮我注明一下。那我猜第三题就是铅直线了，第三题是谁？然后它是什么 ？EF 来，谁？哦，来上面是谁减谁？5减3，下面呢？啊，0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说谁减谁了嘛？负3加3 ，OK，负3减负3的哦，注意看啊、哦。所以你注意看啊、哦、，E 跟 F 的话，它们会有相同的 x 值，相同的 x 值的话，你会发现斜率的分变0了，2/0，这个叫不存在。帮我注明一下它是什么线？有两条线，它们的 x 值会一样的话，这个是什么？铅直线哦。铅直线的话 ，x 值会一样哦，所以这个叫铅直线。那注意哦，铅直线斜率是不存在的哦。这个高一上学期的时候都有讲过。那现在马上看到第3点哦，第3点要画图哦。第一个写大，第二个写小，但是要画这个图，这个是 M1，这个是 M2， 好，这个也要画图，这个是 M3， 这个是什么 M4。我再比一次给大家看，那你们先填那个第3点的空格哈。我的饮料怎么不见了？在后面。要不要再比一次给大家看？刚才有讲过了，我们刚才教题目再做一下统整。水平线斜率是多少？好，再画，等你们画再说。第2章简单很多，所以你要加点。水平线斜率是多少？我刚好帮你们统整过，斜率是多少？0嘛。那现在这个斜率正还是负？正的。那越倾斜斜率会越怎样？越大。那到铅直线斜率怎样？不存在。OK， 所以来这个，你们帮我看一下这个、哦。M1 跟 M2 这两条线的斜率都是正的哦。那越倾斜的话，斜率越大，所以这个要写 M1 大于 M2 大于0，帮我写一下。OK 吗？来，下面这个。斜率是0哦，水平线斜率是0，然后现在这样子斜率正还是负？负的哦，负的话越倾斜斜率会越怎样？越小，然后一直到铅直线斜率又怎样？不存在哦，所以来看看这边 M3 跟 M4 哪一个比较大，哪一个比较小 ？M3 比较怎样？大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这个是 M3大于 M4，但是这两个都小于0，帮我写一下。然后下面那一题马上把可行吧，换第12。如果下次段考不想出太难，这个是一题蛮不错的题目哦。然后找一个同学报答案哦。还有5道参考章，伟成哦。范例12给你报答案，斜率由大排到小，然后照这个规则去想哦。范例12哦，有5条线哦，其中有2条斜率是正的，2条斜率是负的，1条是水平线，你们自己观察一下哦。然后等一下，让我报一下答案哦，念数字就好，从大念到小。对吗？来，答对了，43125，那个范例12 ，M4 大于 M3 大于 M1 大于
下雨的哈，数据就这样子哦哈。那这个下礼拜才能公功课给你们哦，因为今天忘记发这个本子。翻面哦。范例14不交，然后范例15每要找一个同学来上面做，但是做这个之前我们先填一下空格吧，不然你们不会做。来，那个第4点的空格先填一下吧，这很重要，两条线平行，两条线垂直。第3个可能要画一下，这个是 F1，这个是 F2，然后夹角是 C 的。来吧，我们先来填第1个空格。还有看这边，我现在有2条线哦，蓝色跟绿色这2条线平行好了。平行的话，它们2个的斜率会怎样？代表它们的倾斜程度是一样的，所以斜率会怎样？会一样。好，所以帮我写一下空格 ，F1 等于 F2。那第2个，这个先用背的，这个等到那个期末考的时候再证给你们看啊。2条线垂直，那高1的时候我讲过，斜率相乘会等于多少？1，错，快要对，0也是错的哦，-1哦，帮我写一下。2条线垂直的话，斜率相乘会等于-1哦，注意哦，我们下礼拜6很多题目在考这个，所以麻烦帮我学一下，好，学起来。第3个可学可不学，但是我建议你们学一下哦，因为很好用哦。再我看到这边，你看哦，2条直线会有2个夹角，一个是 C 大，那另外这个有多少？180度减 C 大 ，OK 吗？比如说这个 C 大如果是30度的话，另外一个钝夹角就几度？150度哦。所以看到这边哦，2条直线就会有2个夹角。一个是锐夹角，一个是钝夹角，啊，2个要互补 ，OK 吗？那这2个夹角怎么算？公式是这个，抄起来。会用到三角函数哦，正负，然后这里是 m1 减 m2，然后下面这里是1加 m1 m2，这个好像一个公式哦，对，想想看，背部的公式，什么公式？啊？对对对，很像那个什么插角公式哦，但是不是2角，知道？那再想一个问题，我们刚好填过这个空格哦，你们翻回去那个第1点的空格，那个第4边第1点的空格，我刚才没有讲清楚。你看哦，这里有一个 P 点，这里有一个 Q 点，然后我不是做一条铅子跟水平吗？留它 y，留它 x， 然后写说斜率 PQ。就会等于 delta y 除以 delta x， 那你们想想看 ，delta y 除以 delta x 刚好就是三角函数的什么东西？如果假设这个角是 θ 的话 ，delta y 除以 delta x 刚好是什么 ？tangent， 所以你们要记起来，帮我注意一下。哦，那个焦点2的第1点哦，忘记写哦，所以帮我把这个写起来。斜率一条线的斜率，事实上就是这一条线跟正向 x 轴夹角 θ 的 tangent 值 ，OK 吗？图帮我补一下。OK 吗？好，然后这个公式哦，我是觉得还蛮好用的，所以你们可以背。不想背没关系，期末考会教你另外一个公式，这个公式比较复杂一点，这个比较简单。OK 吗？好，然后翻面吧。有一题要你们自己算，然后找一个同学来上面做吕小，好，那个范例15，然后吕小来上面做，就是靠这个公式，好，就靠这个，好，然后 f1 就是多少 ？f1 就是根号3，然后 m2 就是根号3分之一，它算出来会有2个答案哦。
是计算能力的问题的。这个擦掉，这里都对。正负三分之根号3，那现在回推，三分之根号3是等于几度？30，所以第一个答案是30。那第一个答案是30的话，下一个角就几度？两个角一定会怎样？互补哦。所以一个角30度的话，另外一个角就几度？100的话，互补哦，互补是加起来几度？150哦。所以答案是30度跟150度哦，不可能210度哦。我刚才看到有人写210度，两条直线的夹角。不可能超过180，所以你看这个如果是30度的话，这个角就150，然后这个角也是30度，这个也是150，所以只会有两个角度，哦，30度跟150度 ，OK 吗？然后回去把它写起来吧，好，然后范例18我教哦，范例18教完以后，等一下出一题给你们做，书本子上面的，然后那个3吧，哈，可能要来上面做。为什么你是没有轮到你对不对？你是没有上来上面做过，没有啊，所以这里有一题要给你，这一题，所以我先规定哦，那个范例22哦，看完成哦，然后范例3是范例20，然后18跟那个我教，18跟19我教好不好？然后18帮我打1颗星，打星星的原因是因为它是学测题啊，要不然他老师说很简单。OK 吗 ？OK 了，好，来画个略图。他说有一条直线，上面有3个点，分别是多少？哦，有一个 A 点叫负0，当然图乱画的，不会想答案。然后 B 点坐标是多少？0。然后还有一个 P 点是吧？7K。然后注意哦，题目跟我讲说 n 跟 k 都是什么数？帮我看一下是整数还是正整数？题目应该有说正整数啊，属于正整数哦，大 N 是正整数哦。他问我说这个解有几组解？先帮我画图吧。对，这么去来回答我吧。好，看哦 ，A、B、P 3个点共线，所以请问 A、B 的斜率，这2个点的斜率跟 B、P 的斜率，这2个点的斜率会怎样？相同哦 ，OK 吗？再说一次哦，你看哦 ，A、B、P 3点共线的话，随便找2个点出来算的斜率都会一样。AB 的斜率一定等于 BB 的斜率，有一等 AP 的斜率。那我们抓 AB 跟 BB 好不好？好。AB 的斜率会等于什么 ？BP 的斜率。那 AB 的斜率给那个张伯勋来回答哈，然后 BP 的斜率给那个张伯钦来回答，好不好？来 AB 的斜率上面是谁减谁 ？A 点跟 B 点。好吧？你直接念就好，不用说。2哦，2减0，所以就是2。然后下面是谁减谁？0减0减负 n 哦。负 n 哦，哈，所以这里是0减负 n， 然后那个张伯钦 BP 2个点的斜率，上面是谁减谁？下面呢？7减0，所以就7。OK， 那你们注意算看，交叉相乘可以得到 n 乘以 k 减2，就等于14。看好题啊，然后接下来就凑数据，然后答案就出来了。那这种我们来想一下，好吗？得到一个等式，就是 n 乘以 k 减2会等于14。那注意看题目哦，题目一开始给我的条件 ，n 是什么数？正整数。正整数乘以什么会变正整数？
正整数，那你自己想想看，两个正整数相乘要等于14，抽数据。好，1跟什么？14 ，OK， 这是第一组。还有嘞？还有嘞？有了，还可以听到。对，7跟2，还有什么？14跟1，所以他问我说我几组解，所以就几组？4组 ，OK 吗？好，答案就是这样子。那你们想个问题哦，如果他今天是给整数，不是给正整数，如果给整数的话，会有几组解？8组，抄起来吧。所以考试的时候你要看清楚哦，然后把这个正整数选起来哦，因为那答案差很多。OK 吗？两个相乘要等于14，两个正整数相乘要等于14，就是1 14 2 7 7 2 14 1，所以答案就是4组解。那如果他题目先帮我换成整数解嘞，就8组，帮我注意一下。哦，如果是整数解的话就8组。然后反面呢，哈，那个范例19打1颗星，好，然后范例24打5颗星，这个是师大附中的，不过我觉得蛮简单的，好。然后还有一题也要打星星，范例23也是打1颗星，好吧？然后等一下22给张伟成做哦。22跟19是一模一样的题目，好，所以就自己等一下白板上面做看。然后要画2张图哦，好。为什么那一题不用画图？因为他都写得很清楚了。啊，但是我范例19我要画图哦。范例19第一小题的图是3点共线，好。然后他给我 A 点坐标 ，A 点坐标是多少？3度，那你们自己做，跟前面那一题一样哈。然后还有 B 点坐标 ，B 点是多少？5厘。然后 C 点坐标是什么？A 厘。那一样哦，第一题在考3点共线，那随便找2个点的斜率 ，A、B 的斜率跟什么 B、C 的斜率会一样，然后我自己算，你们自己算，这个1减-2，3，这个是2，然后这个 BC 是-1，然后 A 减5，那没有同学算出来，答案应该分数3/3，抄起来吧。第一题，第二题哦，我要画图哦，它当然图也是乱画的，那个角C是直角哦，所以随便画。考前面的空格，我刚回去前面看，2条线垂直的话，斜率相乘会等于多少？那个第2小题的图我乱画的哦，不会影响答案。你只要知道哪一个角是直角，就不会影响答案。来，现在可以回答我吧。AC 跟 BC 垂直，所以请问你2个斜率相乘会等于多少？-1哈，所以就是 AC 的斜率乘以 BC 的斜率会等于-1。那我列一个式子就给答案。那 AC 的斜率那个，现在平来回答吧。AC 的斜率上面是多少？-2负2减0，下面呢？3减 A， 然后最后乘哦。BC 的斜率给你说，上面是然后下面呢 ？OK 啊，我需要你们的答案，这可能要用公式解哦。哦，看中国帮我算一下吧。拒绝，考不好还拒绝我。他今天如果考好，我还可以让他拒绝。他考不好，考50几分，50几分，52分，还拒绝我。而且重点是我长得还蛮帅的哈，你要不要拒绝一个帅哥哈？帅哦，4加减，好的，因为直接抄答案的。
来22哦，那我们来那边做吧。哎，图乱画的，你只要知道哪一个角是直角就好。图乱画的，不要被我的图给骗。你说，哎，奇怪，这里是零，这里是一，为什么它在下面？那上面因为我乱画的，我应该怎么说啊 ？OK 吗？然后范例22跟这一题的题目一模一样哦，一个在考斜率相等，一个在考那个斜率相乘或者 F1哦。那你用红色的写，不用画图了，好吧？赶快上来看。今天我们就轻松上了，今天这堂课还蛮简单的哦。除了一之五一开始那例如题比较难以外，接下来东西都很简单，而且说不定有些人高一就学过了。啊，我去拿一下蓝色的笔吧。OK 啊，第一个是考垂直，对不对？好，他说 A、B 跟 C 珠垂直，所以 AB 的斜率乘以 C 珠的斜率就等于-1。对啊，都列对了哈。然后 C 珠的话，你看 C 珠的话是 OK 啊。OK， 然后等于-1，然后接下来又是加加减减的问题哦，帮不了你们。数据没有到很漂亮，我也比较忍耐一点。我还是查一下第一个，查一下我怕你社会组织的错，可能会有差。没有啊，不是同一张吗？同一张，啊，只是它就是有分这个而已。你还是拍给我看，我确定一下。然后礼拜4哦，不要忘记。这礼拜是下礼拜就开始，好，大概1个月左右，1个月哦。那你就忍耐一点，要撑住哦。那帮你订阅到。好。礼拜3晚上提醒我一下。我觉得第一题答案是-1，对不对？是吗？只有某人算-4，你要相信自己。你做第二题，我就看到有一个人算错，那个答案乱算。加减真的帮不了你们啊，各位同学、各位哥哥啊，不要连这种加减都可以加错，真的是看不下去了。啊，中国，知道我真的很怕烦哦。那第二条题哦，他说 A、B 跟什么 C 珠平行，所以这两条线的斜率会一样。啊，这个我印象中这个就分数，这答案就分数，我的印象中。那你们自己做师大附中那一题吧，做完同学做师大附中那一题。然后我先帮那个海山画那个，海山先回答我，他给我4个点哦。上面这个是什么点？多少 ？A 点吗 ？OK， 然后这个是 B 点，对吧 ？B 点是多少？3个。7点。73。5点。1吗？对啊，这算对了，这个很像答案。我有说对。计算要多加油了，好不好？以前高1的时候还说，我们慢慢来，因为才高1，但不自觉，别人变成什么了？高2了，我们觉得时间很快，所以高1该有的缺点，现在应该要改进哦，拜托啊！如果你都没有改进，那等于就是好像没有什么成长的感觉啦，好不好？
们做隔壁那一题，快点。稍微讲解一下啊，当然想往上面做哦。图我画的很丑，但是看得出来它是菱形的，看得出来啊？看不出来，看不出来没办法啊。他题目有说它是菱形啊。哦，有人还在看这边吗？看一下，先等一下啊，我先把这个解决。然后我们去哪边？你现在看第一还是看第二？第一 OK。哪一个？哪一个？这个还是下面这个？下面。这2A 加6。这个。是负2，是那个交叉。这个。按那个下头。这个。你说这个斜率有问题？我直接进去过去看啊，比较快。哦，有9/4，连9/4都出来。原来是这样。是吗？3个我在算错。我有那种单，这个是3000还是2A 点6，3000那样算对，然后你先交叉相乘，负6加2，负6加4，没错。然后这个移过去。我算错。算错。2A 减2A 减6，没错，我知道意思了嘛。9/4才是答案，这边修一下。答案错，错在哪边？这一步错，这里是什么？2A 减6，所以移过来这里是多少？8A， 然后这里换成多少？18，所以这个答案就是9/4，抄起来吧，这个是答案。这答案不是2分之3哦，修一下哦。对吧？这里很简单哈。菱形有什么特色？菱形是不是平行四边形的一种？是的哈，所以 AB 跟 C 柱会怎样平行 ？BC 跟 A 柱也会平行。平行线写一个条件哈，那所以3你想用哪一组？你想用谁跟谁平行？好，来啊，因为 AB 跟什么？珠 C 是平行的。那你会说老师能不能用 BC 跟 A 柱？可以哦，但这2条只能选一条，因为你算出来的答案都一样哦，所以只能选一个。那现在来了，还没结束哦，因为有2个未知数哦，所以一个条件列不出来。第一个条件要列什么？菱形除了是平行四边形外，菱形还有一个什么特色？对角线会怎样？会垂直啊。所以啊，第2个条件要用因为 AC 垂直 B 柱，所以2个斜率相乘会等于-1，列出第2个条件，解联立，答案就出来了哈。好，很多人可以做完。哪一个？它不能变成对。可以，那很算。要不然等下我们方法2请那个张博清来上面表演一下，他用边场来算好，来，东西，我这边给你一个空间，好吧？这边给你，因为我的蓝笔怎么会不见了？好长期了，对不对？这个不太好。我刚刚是用红笔耶。对哦，他蓝笔嘞，蓝笔我看给我带回来了。刚才屁股后面的。你跟这家伙在一起。这个是高3才会玩的梗的。高3我的笔就每次一上课笔就越来越少。可是这边啦。长笔哦。高3就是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我上高3的课就大哥那一课，还是笔很多，那你边上课边上笔就越来越少，所以要找高标笔。
而且有时候白板擦还会不见，然后还要用那个卫生纸擦。啊，他们都不还我，那真的很坏，超坏的哈。教高三好像在教那种，好像在教那种幼稚园生，感觉好像大家都很幼稚的感觉。那你们班看起来比较成熟一点。算出来2组解哦，2组解都是对的哦。然后答案都是整数哦，如果你算出来是分数，答案应该错。有人算出 a 等于4哦。那我也忘记答案了啦。你们有算出一个条件叫 a 减 b等于-4吗？有没有？有吗？平行的这个可以得到一个 a 减 b 会等于-4，有这个答案哦，有这个条件，那所以 a 就会等于 b 减4，帮我写一下，因为我们要那个什么代入消去法哦。然后全部都在考你们计算能力哦，一直从1至5到现在全部都是计算能力。它题目不难，但就是计算比较重要。真正的还没出现，这个2次一算最简单，算2升。看一下这边哦，因为它做一个变换，但是我先跟你们讲，注意哦，我们从第一个条件已经知道 a 会等于 b 减4了，所以 a 减7就变成 b 减4再减7，所以就变成 b 减11。抽不出来。我觉得这里少一个负号，这里等于12就好，这里等于12，对不对？哦，因为有一个负号的东西，然后这里。看看哪边要修，应该是常数项修，对不对？对，常数项修，常数项就不是21了。45可以猜成什么？9跟5，9跟5，9跟5。3跟15不行，要猜9跟5。那它这样写 ，b 等于9的时候 a 等于多少？然后这样子写的话，没有你写这个9分，没错。然后这里写 b 等于9的时候，现在 a 等于多少？然后 b 等于5的时候 a 等于多少？那我们就下一题了。OK 哦 ，b 等于9的时候 a 等于5哦，带回去这边 ，OK 吧？哈，然后 b 等于5的时候 a 等于1，所以答案就是这2组哦，抄起来吧。那你说难吗？没有很难哦，就考这2个条件哦。平行斜率会一样，垂直斜率相等于-1。那接下来都计算能力的东西哦，帮不了你们。那个他有跳步哦，你照自己的方法做，你不要抄他的，你照自己的方式做，给你们一点时间做出来，好吧？那有些有跳步的哦，怕你看不懂。
，OK 吗？OK 啊，抄起来吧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教个几面就好了，好吧？我们先把那个第10面、第11面教完，第12面再教完就好，剩3面。那其中有一面全部都是填空的。然后下礼拜应该2之1就教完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下礼拜应该2之1教完。然后下礼拜的2之1比较难哦，所以你们要，对啊，下礼拜2之1比较难。看到了哦，那我们来填一下空格吧。我们今天只要把前面5个空格填一填就好了，下面的那几个空格我们下礼拜的时候再说，好吧？先让你们轻松一点。那首先第一个，好啦，直线方程式总共有5个，其中第5个叫2.4的直接打叉吧，不用理它，好吧？因为它不重要，它也用不太到。那第一个叫一般式，好，一般式叫 ax 加 by 加 c 等于0，空格帮我填一下，这个叫一般式。那一般式你们要背斜率哦，这边斜率的话，有些人高1就会了，斜率是负 b 分之 a， 第2个小空格帮我填一下。OK 吗？那我举一个例子说明哦，问一下那个张国军，比如说我随便说哈，3x 加4y 加5等于0，那这一条线的斜率是多少？刚好套上面那个公式。啊，刚好套上面这个。负3/4。啊对哦，负3/4 ，OK 吗？3x 加4y，所以它的斜率就是负3/4。那我刚才有讲过，中间去回答，这个斜率哪两个？这两个哪一个斜率是负的？这个是负的还是这个是负的？下面这个 OK 吗？因为等一下有一题学测题在考这个。好，那 OK 来第二个，第二个是国中学过的。后骗你们的，这是第3个哦。第2个是我们在那个数据分析的时候教过的。数据分析的时候是不是有教过一个叫回归直线？那时候有一个公式，有印象？那时候我们有写一个篇幅，什么叫 y 减 uy 会等于 m 乘以什么 x 减 ux？你看我们在回归直线的时候有填过这个空格，有印象？那这时候我那时候跟你们讲，这个叫什么式？这个叫点斜式哦。所以当我用红笔把这个点斜式这个画一下，虽然不会考名词啊，但是我还是希望你们把它画起来。那什么叫点斜式？顾名思义，给我一个点跟给我一个什么斜率。好啦，所以图要画这条直线，它给我一个 P 点，叫做 x 0 y 0，然后斜率是 m。来啊，图一定要画。点斜式就是给我一个点，给我斜率，这个叫点斜式。那点斜式就是 y 减这个点坐标的 y 值 y 0，然后会等于斜率乘以什么 x 减掉 x 0